有空荡的下午，是否找个去处？多愁两不会中暑，渴望冷寂的舒服。莫名很想弹吉他，是不自然的酸，酸酸水只剩下一个地方。大礼堂的楼下，我又在 finger style， 渐渐逼近的步伐，带着危险节奏感。他不屑地看了一眼，下风中开关，隔壁突然传来被视线上。自顾自气爽，怕对人当作笑话。记得那个时候，他在吃披萨嘎子，炸掉眼睛唱 hiphop， 看了又得我去讲，句话来不及说完就被。